哎、欸，嗯，你看一下，碟盘啊，为什么要看碟盘？之前小师不是有介绍过这个碟盘？哦，之前那个是什么碟盘？英国的 Philodo 吧、啊。因为之前有客人来回来保养的时候啊，都说要装这个，后来我有也有帮他订了 啊，大家都反应的效果都觉得还不错，都不错、啊。是哦，嗯，哎、欸，你讲好话，还打嘞？打嘞，是卡落来嘛？我冇卡掉了，对吧？我是惊卡你卡掉我啊！啊，你不是开过了？开过是开过，开过是短暂的。可以看上面艺术人忘了，把人的切到拢卡碎，啊，把人的毛拢冇卡赞。其实我的是新的，不然我想装上去自己实测才知道啊。不对啊，把人的切到你玩过也不用负责，不是？别在那讲啦，别塞啦，那咱别塞乱恭维，对对对，偶尔没关系啦。我们开都是短暂的，一下子而已。长时间，比如说刹车要久一点。假设你开到高雄，有没有？如果万一坏掉，才知道说，哎、欸，这个碟盘好还是不好？自己要试车会比较久，会比较清楚啦。哦，有啊。如果换把那个气囊弄卡后，因为他不会对你发脾气，对不对？可是在一起就不一样了，哈，是吧？照谁用家那啦？哦，对，没错啦哈。Philodo 百年欧系刹车品牌，得您信赖。售后不理是渣男，负责到底是暖男。风霸买了不怕贵算盘。Avia モバイル周辺機器のトップブランド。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耶、yeah, ，大家好，我是科比战争士。耶、yeah, ，你看，我总大爷的就开箱了，这个碟盘你看，菲罗多。加多哦，对吧？一直光玩，厂商就来了。对，我先把它打开好了啦。不用工具，我们到处都有工具的哈。其实我比较喜欢类似像这种的，有没有打洞加画线啊？这边框好不？我以为你是喜欢打洞的，喜欢打洞，你都忘记啊？我觉得这个有洞的哈，说实在，装上去看起来真的比较帅。先不求效果，反正感觉上就是比较强。所以你要改车哦？没有改车了，可是我的车啊，不你亏啊，到这一阶段就不差了哟。对啊，因为他都单雷公啊，他都我换落去，这盖都卡掉啊，砰啊！你看，真的，我觉得还蛮帅的，真的，这个他漆就喷在里面，跌嘛，看没显现。一般我们如果水锈的话，刹车一咬就不见了。可是它这个如果没有咬到，里面都不会生锈，那是涂层，还有流水编号的。除非你用淘宝，哪一斤能穿？是要去哪里看？哦，不会偷跑。要去哪里找？没有啦。所以你要再改别的车测试吗？不用了啦，这个之前小师已经讲得很仔细了啊。我在讲观众也不一定很认真看。对，观众比较喜欢都是不提不告。比如说拿来当做飞盘呀。还是什么之类的飞盘，对，类似嘛，丢出去，对啊，对，类似这样子才会看这个。这个如果真的你很想看的话，嗯，哎，小，你再把它抛上去，小四有一个比较认真，再去看一下了。哦，对、啊，太认真了，我拍不出来啊。所以你要捂住五狗。对啊，哦，没有，哎，小你别动，稍等嘞，我来讲，我讲你不知道，看带传你来看。对，好，带你去看，走，好，别添了。哦，啊。我要飙了哦！你要去哪？你要丢去哪？我飙到哪一台车就装哪一台，这样可以吗？好啊，不行啊，可能车会坏掉。就是、欸、今天我要来这个，看一下。哇、哦，你要干嘛 ？BBQ 了。可是这个还要等一下，这个要处理一下了啊。好像不错呢、欸，油会不会滴去下面？啊，那要先处理吗？一定要处理的、啊。哦，我来没加的，我来滚那家。哈，痛！洗手嘛，不是洗手了、啊，你要先洗干净。对啊。反上面那个洞啊，画线那都是为了要散热。对，可是这个都有平衡过的，不是随便挖了两个洞就可以了。哦、是啊。它其实这个都有算过啊，几个洞全部都要一样啊，位置要一样，嗯、啊，不然跑起来哎嗨的比赛啊。哦。就跟轮胎要贴那个是一样。对，好。Yes， 好，走吧。耶、yeah, 哦、欸，你看我准备的食材，你看，有黑啊，黑银啊，啊对吧？够能，够能哦，脚就切超，切超啊，那边住。阿李，我现在被扛吧。因为这听说碟盘不是很耐热。可是不要赖电大。这本来就要烤红了嘛，对不对？我要烤一烤，本来要把它泼冷水，既然都烤了，那顺便可以烤一下肉啊，对不对？
一起速的，有没有？哦，七七八对呀，有。哎，迅速啊，迅速啊！好了，直接把它烤了啦。可是好像都烤到中间嘞。你都好集中，你要翻过来。翻过来好像也差不多哎。哎，我发现一件事，要把它烤红真的很不容易。还是咱不够火。有哎。哎呀，可以嘞，可以嘞。哎，谢啦啦，哎，好啊，走了，哎，吱吱吱作响了，有听到？要不要调个味？你以为不会啊？对不对？哦，哇，大叔哎，大叔，大叔，哈，哎，可以啊，你看，熟了，哎，真的熟了耶，就烧的嘞，哇，我摸 Q 去，哈哈哈哈，突然有点饿，没关系，我再烤给你吃啊，给你吃的、哦。你要讲一下，因为。叔叔有练过，这是重金属，不要小朋友不要乱。因为我从小吃到大，所以 OK， 小朋友不要练习。你最好是从小吃到大。鸡蛋没有味吗？鸡蛋透啊，来啊。那、啊、这个怎么用啊？这样嘛，可以立在这边。我先慢慢倒。啊啊啊！别、啊、下去。你尽力了。哎、欸，可是我发现一件事。嘿。靠这个要把它烧红好像很困难，所以可是因为我们在超架低的超架上，它也是很高温。嗯，我们家烤完之后啊，我们直接用冷水把它泼上去看看，看它会不会变形。会不会变形？对啊，哦，因为听说这个很厉害，我们试看看。被我戳破了，露出来。你也不敢吃，好像什么东西流出来的样子。你哪嘞？就蛋黄而已啦。丢啊！那为什么那个？刹车都会很红，刹车不太会红啊，不会红。那只有那种，比如说你手刹车忘记放，一直摇住一直开啊，也不是说一下子就这样，一般在开一段距离啊，一开始变昂啊，可是现在比较少了，少人会忘记了，忘记放手刹车。哎，现在电子的就不会了嘛，电子手刹车都直接有些会自己放掉。这个涂层真的蛮厉害的嘞哈，你看我们烤那么久了，这么修啊都没落去，可是我们刹车有没有一摇它就掉了？因为它是磨的啊。对。哎，泰山还蛮聪明的，我以为泰山会哦，对吼，因为泰山都是这样。表示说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个刹车高温过来之后啊，里面的涂层就防锈涂层都不会掉。哎，不要说那个，这里是直接着火的地方，嗯，弄不到彩地方。好了，嗯，烤好了，我们烤完都怎样？直接水都冲下去嘛。对啊，对啊，我们等一下就直接提起。现在可以摸了啦，要不要刮一下啊？这样怎么会上面都是血血？怎么摸得出来它有没有变形？一下，我等一下一样洗一下好了。哦，什么血血？这是什么血？肉血。哎，肉末。肉末。对，肉。肉血。哎，你真这大嫂哎。Ferrodo 百年欧系刹车品牌，得您信赖。金爸爸，首款打开 LINE 零秒开机台。刚弄半天就这样而已。你要吃啊？我不要，因为不能吃啦，这真的怕等他吃一吃中毒了，对，哦、不然你要吃我煮给你啊，我再用。好的好的，那是博君一笑啦，其实这个是哦，不要用太多，等一下会被说我们浪费食材。嗯。刚刚不是我们不是把它在烤肉嘛，高温了嘛，我们刚故意就是把它冷水把它泼上去。好不好？结果我刚才现在摸起来就是好像没有变形。其实这个不是叫大家说尝试说用话买，可是这样会有风险，因为碟盘啊如果受热啊它容易变形。受热因为热上人说嘛，你很热，假设好了，突然跑去洗车啊，刚刚你去山上陪车陪陪乱，用塞车的冲击的车的冲的去啊，万一变形了就比较不好了，容易变形，因为这样总是有风险啊，不是说不能骑车，如果骑车是可以，可是让它冷却一下，哇，那样变八字形就好了，你踩刹车就有感了，就会这样，你踩刹车你的往回推，为什么你夹上去这个变形，那个分棒就会往回推，你的脚就会这样上下下这样，这就是变形的，是这样，对啊，所以我们这个品牌真的不错嘞哈，不是说它很好，每次骑车就可以冲了哦，总是有风险的。搞不好它承受可以一两次，第三次就坏掉了，那你反正要换第二个。好，碟盘也算是用消耗品，或刹车皮，或刹车油，其实那都要定期都要在保养的。最好是换同一个品牌。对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当然是同一个品牌会比较好。你碟盘跟一个
不晓得什么品牌的，万一它比较硬，就比较容易造成它可能就刺钩什么之类的。有些材质是不一定嘛，左边比较硬好了，右边比较软，你说哎，到时候你这边就有刺钩的现象。哎呀，伯伯烤肉酱，我你不讲，都没了，我要放烤肉酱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这不是清淡，这是我有加重金属了。铁质，铁质，哦，对啊，啊，记得要去保养维护，不然万一真的撞到了，哦，车子坏了就算了。如果人受伤了，身体怎么了，那真的是得不偿失。就是你车子如果在保养当下，哎，真的坏掉，我们就多一个我们这个品牌，摩托的品牌，要便宜又好用。嗯，真的都想装了，不然我们到时候来装好了啦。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铃铛。还有，哎，这个真的不错，我的客人就是指定要装这个，装起来效果都哎还不赖，我真的也想装了啦。耶，我先走喽。你要去哪？我先走，我要去订那个，我先订我的车，新车，到时候就可以一起装了，好不好？哦，你的新车。对，我要订我的新车，先订了啊。哦，啊，到时候钱给你付啊。可以透露一下你新车是什么吗？差一点就买到那个哈，啊，买 Porsche 来开的。Porsche。结果发现我车位放不下，太烦，给你买了。好，跑去出钱了。哎，欸，你看，好吃又好玩，又有东西可以拿，真好吃又好玩。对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拜拜。Ferodo。百年欧系刹车品牌，得您信赖。高岛沙发按摩椅，智能声控，动口不动手。对啊，我再重申一下哈，这个不要拿来吃啊。欸，那个有人说你要多吃那个高钙啊，高铁的东西。我后来就买高铁的便当给我妈吃。哦，那就含高铁的食物，高铁，对对，高铁的食物，都洗了，肉需要洗干洗干净一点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我已经都牙刷在抽了，哪里哦？你看，还是有这里要血，那个蛋白质很会跑，蛋白质很会跑。